大家准备好吗？护目镜戴好，武器弹药瞄具 check。准备好，预备，对，护目镜戴好。3、2、1，开始！强尼，你很拼哦。双一，我到你前面了，不要开我。去啊！哦，这样蹲着还蛮累的。我靠！好，这边没搞头，他们都在地面。终于都没有人了，这边我打哦，你打斜的。哦，你中啊，抱歉。
注意你的枪口不要靠你自己的队友。也太快了吧！这么快就有中哦，多撑一会儿。先不要，看着一下，先不要急着出去。然后你叫你那个妹子去帮你看右边，你打左边。你们两个换位置啊，那他那边看那边，你们换那边，你比较会打左翼了。你帮他看前面有没有人来，不要让他过来就好。